日就是农历8月15中秋节了。在每年的中秋各区都会举办彩灯会，如果今年市民想欣赏花灯的话，可能就要好像我这样担着把遮来看了。今日下午彩灯装饰大部分都已经准备就绪，除了一些传统彩灯，还有中国民间特色的玩意，好像京剧的面谱、中国象棋的棋盘，这么多各式各样的花灯真是令人目不暇给。不过想中秋节过得热闹些，还有另一个选择的。哇，我身边这个龙头好大啊，还好重添啊，举极都举不起啊，究竟它用来做什么的呢？这个知不是火龙龙头咯？每年在农历8月14至16都会有舞火龙活动。究竟舞火龙这个习俗是由几时开始的呢？我们条火龙已经今年是131周年了，成百几年历史的了。其实舞这个火龙的时候有什么技术呢？咁樣我哋舞龍咧就舞金龍銀龍，有佢嗰個步伐啊手法。我哋舞我哋呢條龍咧就非常之重嘅，咁咧就唔係好似佢哋左轉右轉都得嘅個龍身。但我哋咧就跟住行咧就係好似鉸剪咁樣啊，鉸剪咁走動嘅。個龍頭咧就非常之重嘅，有成70多斤啊，仲要插成20多把香上去。咁咧就啲舞龍嗰啲龍頭嗰啲人咧就好大隻嘅。咁最多行兩個鋪位嘅啫。不過大家都好擔心今晚會落大雨，影響舞龍活動。但係陳總指揮就話冇有怕。舞龍咧就天公會做美嘅，都好幫我哋條龍嘅。咁記得喺97回歸嗰時間咧，咁7月1日之前咧就成日落雨嘅。咁我哋去咗跑馬地個球場嗰度咧，大會主持話我仲有15分鐘俾我哋。咁好啦，15分鐘俾咗我哋之後咧，我響起個鼓啦。咁啊，已經雨都停曬啦，一舞龍就停曬啦。喺中秋節咁喜慶嘅日子，好多人都想開開心心上燈睇舞龍，希望天公造美，令到大家可以歡度中秋啦。